大家好，我是小朱。今天我们来看一个滇池国际会展中心旁边的一个190平米大平层，豪华装修的。好，从这里进门，进来以后是一个玄关靴柜，这一排的话都是实木钉子的，全部是做好的。我们看一下190平米的户型。好，这边是餐厅，餐厅旁边紧挨着厨房。厨房这里是做了一个摆台，非常方便操作。然后里面的话呢是整个厨房非常宽大的一个设计了，整个吊柜、油烟机、燃气灶，它的装标也比较高，包括消毒柜。这边的话还做了一个直饮水的一个过滤系统，也就净水器，还有垃圾处理器，这些都是全部是交付标准啊。好，这里做了一个洗碗机，同时外面还带了一个生活阳台，后面可以放洗衣机以及热水器的一个安装位置。整个客厅开间非常大的，交付的时候包括电视背景墙这些吊顶，所有的一个还有窗帘的一个电动窗帘滑杆都是做好的。中央空调覆盖，还有新风系统。好，看一下这边，这里是做了一个客位，洗漱分开，旁边做了一个次卧室，每一个卧室都是带一个大飘窗的。客厅外面它是一个转角的一个大阳台。看一下。房子紧挨着滇池国际会展中心，区位置非常好，同时它的装修标准也是非常高的。好，这边是儿童房的一个设计，均价的话2万一个平米，在这个位置的话可以买这种大平层，非常不错的。同时这边的话是主卧室，外面还带了一个景观阳台。然后这边是衣帽间，通过衣帽间进来可以到整个主卧室的一个卫生间。主卧室卫生间非常大，智能马桶、暖风机，上面也是安装了一个暖风机的。还有这边是浴缸，这些都是全部做好的。这个位置是书房，这个就是整套房子的一个完整视频了。如果是大家对这种大平层感兴趣的，可以私信我。其实这边的房子的话，是比胡家坝那边，我个人认为是觉得更具有区位优势的，因为滇池边的土地是可开发的是越来越少了，所以这边的位置是区位非常好，而且紧挨着我们的滇池国际会展中心。如果大家感兴趣的，可以私信我。谢谢大家耐心观看。